花钱了这。那天张九龄出去吃饭去，问人饭馆老板，认识我了吗？哦，老板说你在哪儿呢？哎，找不着啊。你怎么会不认识我？我现在很有名了，是，很有名啊！吃饭，别废话啊！这怎么不说话？上来菜九龄一尝，咸的咸，淡的淡。哟，你不认识我就完了，你怎么菜还做的这么次呢？这不对。老板乐了，您进来的时候没看见我们那招牌吗？哟，招牌上写的没看见呢。出去看看吧。瞧瞧去。张九龄出去了，饭店老板把门关上了。嗨，连我都跟着上当了。你看看啊，看着他们站台上这样，我发自肺腑的开心。现在真是出来了啊！你包括小梦梦、孟鹤堂啊，孟鹤堂、周九良我都没想到啊。怎么？没想到现在俩人进步的这么快。是，尤其他们俩在一块儿。这当初小梦找的我，师傅，我想跟周九良在一起。在一起，在一起。大岁数，废话，什么叫在一起呀？在一起合作，合作，您说合作呀？我说你想好了，你们俩人这要是一辈子的事儿，知道吗？还是在一起了，这是在一块儿说相声嘛。您说清楚了。后来哥俩在一块儿，确实合作的非常好。哦，而且孟鹤堂孩子很疼人。怎么叫疼人啊？你拿周九良来，你看周九良站台上那赖了呱唧那样哈，下台也那样乐里乐特的。这就生活中就这样。小梦就比他细致。小妹儿啊，一看周九良那手机，哎呀，那破手机烂的都不行了。周九良那个手机开机就得3月，那就别干点什么了。你知道耽误多少事儿吗？小妹儿给他买一手机，你瞧都弄好了，连该下的那个什么 APP 什么都给弄好了。来给你，拿着吧，就这师兄弟之间就这个交情，给你用吧啊，都给你设置好了。那个一看脸就能开机。人脸识别，刷脸的。好，周九良拿手机，使那么大相干嘛呀？老不开呀。老各种，哎呀呵，你看挤眉弄眼一天，哎呀，手机没开开，二人转招生都找他来了，干嘛呀？你这个表情太好了，你看嗨，上我们这儿发展去吧。好家伙，要算有饭了。把周九良气的，手机扔在那儿了，一屁股坐上，哎，解锁了，嚯！好家伙，不知道怎么设计的，那是识别了，不知怎么设计的啊。还有这个张鹤伦，郎鹤炎。张鹤伦现在很火呀。鹤伦，有人喜欢鹤伦吧？你看看，明显花的钱就多。那天张鹤伦的媳妇儿说：“哎呀，就算我这眼睛有神，怎么叫眼睛有神？没看差了你。”慧眼识珠，那是啊。就你这个猪，好词儿。他认识鹤伦那会儿，后来不行啊，是吧？演出也不灵，台上也不开窍，挣的也不多。人家媳妇儿义无反顾的跟了他，结婚了。现在好了。媳妇儿说：“你得对我好。”那应该的。当年我跟你的时候，你也没有这么浪漫，也没给我买什么钻戒了，求婚什么都没有。很简单，糊里糊涂就跟了你了。张鹤伦这点不错。走，咱们买钻戒去。手拉手，俩人就奔超市了。奔超市？超市有卖钻戒的？没有钻戒柜台哈？没，超市没有。买超市买什么？买戒指？买钻戒？去哪里？去珠宝行啊。到珠宝行指着柜台里边最大的那钻戒。张鹤伦好样的，是吗？服务员，你给拿这最大这个。你看看。您要这半斤这个了？不，没那么大，连底那台儿半斤啊。您说清楚。摘下来。张鹤伦拿这个大钻戒手里攥着啊。媳妇，你站着别动啊。干嘛呀这？跪那儿啊？穿着大褂去的。比划比划。得告诉他媳妇儿，这钱是说相声挣的。打服务员这儿接过钻戒来啊。媳妇儿在这儿撩衣裳，咕噔跪下。我谢谢你这些年对我的好啊。我现在补给你。向你求婚。好，请你答应我。媳妇儿感动坏了。我答应你，谢谢鹤伦，我喜欢你，我爱你啊。挺感人。鹤伦挺开心。好，
收起来吧，这收起来了。别丢了，搁好了，还给你。你管着管不着啊？没买呀，就比划比划去，是那个意思就得了。好，上这儿补仪式来了，合着过程很重要。要这过程干嘛？你看这不挺好吗？啊，上个轮，还有烧饼，烧饼打小在家长起来的。嗯，烧饼小的时候，哎呀，你是没见过那么寒碜的孩子。嗨，要多丑有多丑。烧饼寒碜，站院里把狗吓一跳。哎呀，啊，现在烧饼很忙啊，忙，每天早上起来先拍照，老秀这个，弄一片面包，磕俩鸡蛋。嗯，早上起来拍照，咱每天都是这片面包呗。啊，还这，哦，就这一块面包，各种姿势啊，拍完了发微博，面包放边上，然后这牛肉面呢、蒸饺啊、烧麦啊、大饼卷油条啊，吃完了自个儿测血糖跟那儿。哎，这比我吃的还多呢。那是啊，他跟那个曹鹤阳俩人活法不一样。您说小四，哎，小四曹鹤阳好动，开大摩托，喜欢玩，哎，带着自个儿的小儿子，赛车呀，停了，停住了，下来看看孩子，你妈呢？掉下去了，没等上车他就走了。好家伙，活法不一样，啊，还有这个张云雷，没事了啊，没事，嗨，什么就没事儿了？这都张云雷的粉丝是吧？啊，这多可能，可不能惹他们呀啊！这张云雷也挺好玩，打小他什么烧饼、郭麒麟，这都是一块长起来的啊。张云雷现在这成绩也确实不错，您很欣慰，能说能唱，挺好。后台开玩笑说张云雷现在是背锅侠。什么叫背锅？咱也不知道怎么设计这个啊？说只要是德云社一走了人，就是张云雷发的坏。张三走了也他的事儿，李四不干了也他的事儿，王五走了也是他挑唆的。哦，最近我们这儿看大门的刘大爷住院了，张云雷天天上病床那儿跪着去。好，干嘛呀？你可别死啊！啊，你死了，他们说我弄死的。哎呀，想多了这个。但是，很正常。我真劝过张云雷，干什么？你挣的钱有一半是挨骂的钱，艺人都是如此。你不要指望所有人都跟你家大人似的站在同一个战线上，这不现实。就跟演员似的，拍戏那演员早上起来3点半叫起来，粘上胡子，粘上头套，拿车拉到现场。荒山野岭一坐一天，告诉你今儿没你的戏，回去吧。很正常。正常，你挣的钱有一半是后场的钱，说相声也是如此。你说一场相声，够人家农民伯伯干活那么些日子，你不挨骂谁挨骂？所以很正常。心态很重要。你哪怕比如说有个说相声站台上，天天的让人逗哏的说自个儿父母啊、妻子呀、儿子，你就得高高兴兴，假装没那么回事似的。这是艺德问题。今天过节的日子，我长了点学问。哎，其实你包括郭麒麟、阎鹤祥，其实我也是看着啊，但是我瞧自个儿儿子啊，我真的我看儿子跟你往那边看。我看儿子这个心情跟看孙子就不去，那不一样。我现在没有别的愁事，就是什么时候我儿子能娶媳妇儿啊？好，那几个大哥，谢谢你们了啊！男的还叫胡子茬，我这儿的。哎呀，这玩意儿也不是着急的事儿，一个他，我就说他让阎鹤祥让壮壮给带坏了。怎么就带坏了？我老觉得壮壮比我小不了2岁。他年龄是不小，天天跟个光棍一块玩，好了吗？我们后台出光棍，是吗？一帮一帮的光棍。这像我经纪人的这几年刚结婚，是啊，之前那一后台都是光棍。怎么弄这玩意儿？我说你好好跟阎鹤祥你们商量商量，交女朋友也得得成家呀。大林说这个没法跟他商量，他骑摩托车上意大利玩去了。你说但凡有家有口的，他能干这事儿吗？是吧？一个人开摩托车奔意大利，这玩意儿受得了吗？活法不一样，是活法不一样啊。每个人有每个人日子。他跟什么跟小岳他们就不一样，小岳是有追求的。谁？岳云鹏。岳云鹏是一门心思想当影帝。也挺好。
当影帝他得做点什么？你当影帝就比劫道强啊！废话，是不是？比放火、比偷东西强吧？是不是？是没法比，这成了成不了那是一回事儿。哦，这回这电影卖的可不错，哪个？每个都卖的不错啊！《鼠胆英雄》看了吗？看了看了吗？啊，据说超过《老师好了》。两个类型的片子，挺好，人各有志，成了成不了那是另一回事儿。他那个搭档那个胖子，刚才你们也看见了啊，孙越，你看孙越最近也是没事老看书，那好学呀，研究个玄学、玄学，六爻八卦、算周易、哎呦乾坎艮震巽离坤兑，这还很深奥的。修生伤斗景死经开。呵，孙胖子老研究这个。你说他那个大胖身子，他也不能出去。他跟严壮壮似的开摩托，意大利奔意大利，到不了意大利，那天桥左口上就打死了人家。嗨，没跑多远就是啊，你们看个书也挺好，学习嘛。看完了还跟岳云鹏，我给你算算吧。算吗？现在周易八卦差不多了。行啊，小岳不信啊，但是人就这样，您记住了啊。咱们有一句老话，倒霉上卦摊儿。哦，倒霉才算卦呢。你看这人平时好的时候，你跟他算这，他不信。他非得出点事儿，哎呦，解决不了了，害怕了。他愿意这儿算算那儿算算，看看冥冥之中有没有办法帮我，心理平衡。小岳就是小岳就是《鼠胆英雄》上映之前，心里慌，右眼老跳，没着没落，找孙胖子去了。你那灵吗？咱不俩，就是灵。你给我算算，算算看我这票房怎么样？你印堂发黑，哎呦，怎么办？拿5000块钱来，还要钱？5000块钱啊？这个不给钱不灵。没错，岳云鹏那是过日子人呐，回家把存钱罐都砸了，这才拿5000块钱给胖子。你看我这印堂发黑怎么回事？胖子跟这儿数，等会儿啊，全是零钱。行了，还用不用了这钱？数，都数完了啊。什么事儿？忘了。印堂发黑怎么办？对呀，洗洗脸吧。嗨，这脏的这洗洗脸就好了，没事啊。过了些日子，孙胖子主动找岳云鹏。我给你推了一卦。你昨天是不是出轨了？出轨？昨天下午4点半有一5星级的快捷酒店。5星级快捷酒店，你是不是跟一妇女上那儿去了啊？岳云鹏傻了，太神了啊！你怎么算出来的？那女的是我媳妇儿。嗨，哎呀，这乱了吗？这不是？他们现在关系越来越近了，这近得快打起来了。那是，当然跟我们俩关系最近的是高峰，高老师，高峰跟栾云平栾云平出名是因为他逮谁怼谁呀？栾怼吗？你微博看看，无论谁发微博，他都上去怼人家去。实在没事自个儿冲镜子把自个儿怼得直出血，你知道吗？好家伙！但是高老师，我觉得应该着重介绍一下，主要说说他。高峰，好样的，相声说得好。为什么说得好呢？有个好师傅。他师傅是一个著名的相声爱好者。对，爱好者呀。怎么这票友？这不是票友，叫什么？相声艺术家。相声艺术家，著名相声表演艺术家。对，王小二先生。嗨，您听这名字像著名表演艺术家吗？王小姐，没有王小姐。王小姐，不是，这是个师傅王小姐了什么？范振钰先生。范振钰，您听这个名字？对，犯了罪，镇压在监狱。什么解释这不是，没有这么解释。当年相声名家高英培、范振钰那是黄金搭档呀。范振钰先生那是高峰的师傅，没错。老头儿为观众奉献一辈子。是，去世之前，徒弟们围在病床前，老头儿很安详，那就没有什么坏事儿。看着徒弟们，你们能不能别笑得那么开心？哎呀，嗨，不是这怎么了那么乐呀？这个就是别那么开心啊！这帮缺德徒弟希望你们好好说相声希望你们让观众开心所以最后到追悼仪式的时候，高峰还提议了。提什么意了师傅让大家开心，咱们不要哭，用掌声和笑声送师傅最后一程。
这馊主意吧？这是，哎呀，整个大厅里边笑声一片，都乐。有俩徒弟媳妇乐得都背过气去了。好家伙，这得多高兴啊！大伙儿鼓掌跺着脚，哈哈大笑。哎呦，我这啊，看大门的说，是不是他们给害死的？怀疑了都。刨去他们，整个德云社谁跟我最好啊？谁呀？谦儿啊，那当然，我们是搭档。我认识他的时候，他还在那个专业的曲艺团呢。北京曲艺团啊，咱别说哪个团啊，啊，就是曾经在团里边待过啊，这是要骂街。哎，因为相声嘛，真真假假，假假真真。啊，我们不适合说谁呀，说哪个单位，没有必要。那倒是。举个例子来说，您原来是八宝山曲艺团的。八宝山成立于曲艺团干嘛呀？就大伙儿一听这是假的，这就过去了啊，那就八宝山了。哎，你要说七宝山这不合适。哎，不，那不行。哎，我认识他，确实他还在其他的团体。啊，那会儿我问他，我怎么样？挺好啊，挺好。这是挺好。我说挣钱吗？不错。我说你银行存多少钱？2位数。2位数。我说你那银行密码呢？6位数。哎，还没密码位数多呢。我说你还要脸不要脸了啊？啊！我说咱们哥俩能不能好好的一块说相声？就从那天开始，谦儿哥拉家带口跟嫂夫人一块儿，就跟我在一块儿，我们没带那么些人我们就一块儿说相声，对，合作。咱实话实说，天底下没有比他更疼我的人。您客气，真的。应该的。你包括到现在，就这个岁数人，就一说疼人，我都觉得哎呦，心里不落忍。您怎么干嘛那么客气？我们一出去演出去啊，你看我今儿来演出，我穿着大背心大裤衩儿，天热啊，又下雨今天，但是到后台你不得换上服装吗？这演出服吗？演完之后一会儿走还得脱了换了。当然，我就怕同他换衣裳。干嘛那么害臊？不是，这个人太照顾人。什么叫照顾人？你看无论到哪儿啊，就这些到现在也是，无论跟哪儿这儿一脱鞋，一换裤子，一脱袜子，一脱袜子他就过来了。我干嘛呀？就抢你的袜子。我抢袜子干嘛？回去给你洗。我洗完之后熨得平平整整的，拿回来。我连袜子都给熨了啊！你说咱心里受的吗？这是哥哥，我亲哥哥都未必，人家他这样。是我后来躲着他，我躲他抢袜子。你只要一脱袜子，噌就过来了。我闻见味儿了，是怎么着？哪儿我噌就过去了，啪就抢过去啊！我得跟他抢，哥哥不合适。我只要一抢，真翻脸。我怎么办了？抢过去就塞嘴里啊！我这抽风呢，是怎么着？我塞嘴里，咱不敢再抢了呀！啊，再抢就咽了，我就损失一双袜子呀！哪儿损失了？就这么疼人啊！就这么疼人。你要上外边有个2、3天住酒店，他上你屋里边去找去。我上瘾了是怎么着？我这个一进屋奔洗手间找。要比如说2天没洗，2双袜子，就开心的不行了，就上高兴，真高兴。还有的时候一忙顾不过来了，比如有2条内裤在那儿，好啊，就跟过年似的。我怎么那么缺德呀？我什么毛病？内裤拿回去洗，洗完了熨平平整整的，给你喷上香水儿。哎呀，他自个儿得过得去，我还闻呢。我什么毛病啊？我亲哥哥呀！行了，先去医院吧，让哥哥给我送回来啊，给我送回来。那回有一回，这一说我想起来了，是有一回也是到外地，抢我这个衣服要给我洗，拿了3条内裤走，送回来2条，我真验1条啊，记错了，怎么着记乱了？岁数大了，他以为有1条是他的呢。其实呢是3条，其中2条送回来，那条他留下了，就记错了吗？他以为是自己的呢，他留下还穿上了，那就是演完一回家到家换裤子，一脱裤子，他媳妇儿乐了，你怎么穿德纲的裤衩啊？哎，
后来呀，行了，一说一乐，千万别出去传去，传这干嘛呀？影响不好啊，这您说就差不多了。好多人指责过我，为什么在台上说于谦的父亲？哦，为什么要说他的太太？为什么要说他的孩子？是，我也解释过，其实很无奈。怎么呢？啊，相声嘛，它也是艺术的一种。对呀，它是假的。对，你不要认为怎么样。哎呀，我在台上说谦嫂，我就那么开心吗？你就是这么开心啊？我是不是乐出声来了？这太过了。这种表演形式，无非是两个人站在台上讲故事。故事的主人公，第一是我的故事啊，第二是他的故事。哦，第三就是我们两个之外的人，就这么几个路数。这个人只能说我们两个人的亲属，不能说观众啊，不行吗？哎，你看那边那胖子如何如何怎样怎样，他天天给我洗袜子。嗨，这没说完了，菜刀上来了。我们也不能说其他的行业，不行。哎，我们说哪个行业，明天人家微博一骂街，我们还得道歉。那可不是得道歉吗？我们都这个岁数，不能天天指着道歉活着呀。啊，是不是？相声就是一个吃饭的手艺，就是手艺，剃头修脚说相声。上非洲哪儿给人当个娘娘去啊？就是一个吃饭的手艺。我给您快乐，您给我们饭吃，就是这么简单。对啊，你说你看电影，你怎么知道是假的呢？电视剧你也知道是假的，话剧也知道是假的，合着我们这儿说的就都是真的吗？他怎么可能呢？对，都是假的，是不是？再一个，我说这么些回于老师了，人家本家都没不开心，你管得着吗？为了艺术，我在台上说你，你愿意吗？愿意。我呀，打小说相声，我在桌子里边站了10年，就是捧哏呢。桌子外边走马灯一样换逗哏的演员，人家谁站这儿谁说我也说郭德纲他爸爸怎么着了，郭德纲他媳妇怎么着了，郭德纲他们家怎么着，这是假的呀。对呀，挣的这份钱呢，你跟唱京剧似的，这个老艺术家98了，他上台扮演一个小生，他演那活是个孙子，那就是个孙子，对，你挣的是这个钱呢。6岁一小票友，一小孩带上胡子上台唱戏，演一个爷爷，他就是那个活儿啊。他老生了吗？是不是啊？所以说这些年于氏家族确实为我们这行贡献很大。一说一乐，玩笑。我们能力一般，水平有限。在中国相声界，比郭德纲强的，比德云社强的有的是。是吗？是。你就说有吧。这说有。不要给我找事儿了，您啊！好，谢谢啊！我们继续努力，这应该努力。今天来演出了呢，是你们各自的喜欢的角儿都在这儿呢。对了，今天全，但确实这个剧场小一点啊。刚才后台我还说了，我说我明年钢丝节啊，我说我找一个，哎，你们没猜着，我明年准备找游轮，知道吗？明年咱们打8月底，咱们就来游轮，来个5、6千人啊，然后我就拉一船演员上去，咱们来回这一趟来个，比如10天8天或者1个礼拜，咱们热闹点，咱别演一场，每天都有。今天是相声专场，今儿是单口专场，明天唱京剧，后天反串戏，好吧？咱们坐船去，坐船回，好不好？你们要这样的话，我明天就开票。我告诉你，嗨，为什么说观众是咱们的衣食父母啊？就在这儿。是的啊，真热情。就是您的每一张票养活了我们。对，做艺人要感恩。是啊，我把他们都叫出来，咱们一块玩会儿啊。来。咱们先依次介绍一下，好不好？往前站点，往前站。咱们从那边介绍一下啊，
那边头一个，我的爱徒啊，栾云平，栾大嘴啊，栾大嘴，旁边这是高峰高老板，这是我师弟孙胖胖啊，孙越啊，这个是戴眼镜的啊，我徒弟曹鹤阳，这是我的儿徒啊，烧饼，这我徒弟郎鹤炎思密达，小白张鹤伦，我徒弟啊，杨九郎，你们爱的张小二，壮壮，壮壮啊，这我们家大少，影帝岳云鹏，小梦梦啊，孟克郎，周九良，这都我徒弟啊，张九龄，那个也是我徒弟，也是我外甥啊，王九龙，主持人是我徒弟秦霄贤。是到了于老师唱歌的时间了。这是德云社的部分演员，钢丝节嘛，每年就是这2次，上半年的这个钢丝节，下半年的这个封箱，算是比较热闹的时候了。这大场合啊，这个我期待一下明年给你们都装到船上啊，看看怎么样啊？这个到这会儿了，就大伙儿玩会儿吧啊！你们喜欢谁，让他们来表演一个。这个恭喜张鹤伦的粉丝啊，他们抢先喊了一嗓子啊！这都我雇的。你这个背面是哪儿的？家里边床单啊，真亮哈！赶紧演完，赶紧回去，娘俩还等着被窝呢啊！他们让你唱一个，好啊，来一个啊！来啊！今天来个小妹儿听我说啊！老有这个，你看这回你又想不到了。男人怕寂寞，到处去找快乐，现实有很多，可千万别犯错。如今的小妹儿啊，姿色都不错，男人见了千万别魂不守舍，做个好男人，不做花心大萝卜。人在外漂泊，要经得起诱惑，现实小妹儿多呀，金钱惹的祸，不要游戏人生，迷失了自我。小妹儿听我说，可以有老婆，不是每个男人全都好色。在我们德云社，别说还真有一个，抽烟烫头把酒喝，点赞微博。我跟您说实话，他一唱这缩坡者，我以为他落到锅上了啊！我一看到最后，之前是唱的您。哎，这个都有底，这个改的这个好，这好。烧饼，来，烧饼，来，我们的健身达人，愣 Q 啊，来呀，来。我们坐在马路上，我的生意将开场。哪儿就我们坐在。不用铺垫，保不了。儿子，你这愣来，谁受了啊？不论你是男，不论你是女，不论你是老头和少女，大家都来擦皮鞋，你说亮不亮？不亮。哎呀，要了亲命了啊！行了，唱完了回去摊鸡蛋拍面包吧啊！90来过来，快来，小黑，这个给大伙儿演绎什么呀？怎么了他？哦，那来，过来，来，这个大高个儿，这是我外甥，啊，这个我是他舅舅啊，他母亲是我妹妹啊。来吧，你们俩演绎什么呀？我们什么？我们最近有一首小歌。哦，有小歌啊！来吧，要是有会上，咱就一块儿来啊！我有1碗酒，碗酒赠吾兄，吾兄留斟酌，斟酌话余生。
谁都道余生，哪有惧风雨？唯愿风雨尽。累死我了！不亮。哎，于老师，为什么每个歌后边都不亮啊？太清楚了啊，这没想到的问题啊！孟鹤堂过来，来，你要给大伙儿演绎什么吗？大家这么喜欢你，一起啊？跟谁一起啊？跟九良啊？是你们糊涂，他应该跟张云雷在一起合适。这个，哎，我问一个问题啊，我老看人网上说你们俩不和，啊，说打得跟热窑似的，这个好消息为什么没通知我呢？主要我们俩也不知道。哦，行，那不重要，哎，干这行就是需要大伙儿传闲话，知道吗？啊，他们要说你们俩有孩子，我都信，知道吗？我说那这是真的。去你的吧！俩人演绎什么呀，或者唱一什么也行。唱一个唱个问吧，好不好？问啊，问。行，你别起太高了，行吗？好。谁让？行。别起太高了啊！谁让你心动？谁让你心痛？谁会让你偶尔想要拥他在怀中？谁会在乎你的梦？谁说你的心事他会懂？谁为你感动？如果忽远忽近的洒脱是你要的自由，那我宁愿回到一个人生活。如果忽冷忽热的温柔是你的借口，那我宁愿对你从没认真过。后边什么词儿我忘了。这唱的什么呀？这是啊？这个就是瞎唱一歌，瞎唱。啊，别走。这个我想问问，哎，我这说话呢啊，你拿我当你谦儿大爷似的不行啊，一点尊重都没有啊。那个张云雷，你是人缘不好吗？啊，我人缘挺好，你问问他们。你看看，都说张云雷人缘不好，咱们这样，咱做一实验好吗？好，来，都站好，都站好，站一排啊！你也回去去。哦，我也回去。来，于老师也找一块儿，哎，啊，对，咱站，我也过这儿站着去啊，咱数1、2、3。要觉得张云雷好，就都别动啊，跟他算一个站好的啊。1、2、3，看来人缘是不好。大家。行了，这些妇女都是你带来的是吧？我有时候没事也上网瞧，有时候瞧完之后我也挺乐啊。你包括说这张云雷的人缘了，包括说我演出的时候水杯给烧饼拿着了，这我都瞧见过啊。这我乐得跟什么似的啊。说我在后台演出，水杯必须是烧饼给我拿着，别人拿着我不放心。我一算，我这一年跟烧饼同台就3回，我不得渴死吗？再一个，进了后台没有外人，我防谁呀我啊？这挺好玩啊！甚至包括这大褂，我没有要求你们不能穿绣花的，是吧？你看你们这穿背面的，我说你们什么来着？对吧？行了啊，那让郭麒麟唱一个吧，来吧。来，儿子，把我这个最新单曲奉献给他。太好了，听说你刚才上热搜了是吧？啊。我给你花钱往下买，好吗？好嘞，这好事咱还得再往上推一推。哎呀，行了，别没事找事了啊！来，最近单曲啊，哎，香菜辣青椒，哎，勾葱嫩芹菜来扁豆，切了黄瓜下冬瓜。你还说你借的那车那事儿吧？啊，我还翻一个肉棒。可以。啊，
你还是没有你师傅唱的好。你看你师傅来了，你指着卖菜卖包子买得起跑车吗？来，岳云鹏过来，来影帝。我真不会什么，我没有他们会的多。小妹妹送我的狼牙，可以啦。高老板，快来吧！来，这是我们这儿最有能耐的演员。哟嚯，把板儿抄起来了。美猴王变化无情，胆量高，武艺高强，逞英豪。曾拜过师傅，菩提老祖啊，勤修苦练罢一小。亮不亮？不亮。哎呀，那得了，那咱们一块儿唱个大西厢得了，好吗？谁来？小琴童啊，拆一下吧，好吗？来，来，我们俩拆唱这一段啊。好，那行，那就张鹤伦，你们都盯着张云良。好嘞啊，您来，我觉得小琴童哎，不消停，手打着灯笼走进房中。等会儿，怎么唱出马赛克来了？拆唱不能这么拆，一人一句的啊。好嘞，咱一块儿来，一块儿来，起点啊。小琴童来不消停，手扎着灯笼走进房中，尊声相公安歇睡吧您哎，明日清晨早为登城哎，早为登城，早为登城，亲爱同说话欠点聪明啊，那功名好比浮萍的水，太平年呐，美貌的娇妻，火化兵年太平啊，不该来借宿，就在普救寺中啊，来只在花园，我们两个两相逢，这本是这个前世前因安排定啊，太平年呐，火花枝。你们赶上了车祸版的。说话之间，敲楼起了更，年太平。这句是饶的。次日清晨，辞别老高明啊！普救寺僧人都来送行啊！办案人等我上了伯龙马呀！一心赶考，够奔东京啊！走过3里桃花店呐，越过5里杏花营啊，桃花店前出美酒啊，杏花坡前女儿花容啊，花美酒美留也留不住啊，十里亭坐定了崔莺莺啊，好难唱的这叫西厢记呀，
本场演出到此结束，我们下次再见。这世界很酷。那个是，我先说话吧。你说吧。节目是一场接着一场，不错。刚才这个节目叫什么名字我也不知道，反正说的挺热闹啊。那个烧同志，还有这个多难听啊！什么叫烧同志啊？这不小烧吗？说丙先生也好一点啊。丙先生还有小四，还有我大爷。啊，还有于老师，于老师，3位给您说了一段，对，下去休息一下。传统节目，什么传统节目？说的什么玩意儿？那个活泼，三位下去休息一下，很辛苦。这场呢，又把我们爷俩换上来了。先做一个自我介绍，说说吧。我叫岳云鹏，都认识。我的师承就是我旁边的这位，也是今天我的搭档，叫郭德纲老师。啊，都认识，不用客气啊。这会儿应该有掌声了啊！你看都没人搭理咱俩，他们还沉浸在那采报纸的乐趣中，正咂摸滋味呢啊！就是一上场我想提来的，我觉得太恶心了。别说那个啊！这个平常啊，我跟我师傅在一起合作的机会特别的少，很难得啊。再加上我师傅也很少出台，不是，也很少出来演出。对，很少出现在这个舞台上，也没少演啊。当然了，那个小剧场他很少演。我们经常在小剧场演出。我们爷俩在一起合作的时候不是特别的多。今天封箱了，我们爷俩在一起说一段，一块合作。其实平常我不敢说我师傅，为什么呢？包括我跟孙越在一起搭档的时候，我说观众朋友们喊说一个关老师的事儿啊，我从来没敢说过。孙越嘴不好啊，他会告诉我的。对呀，所以说今天当着我师傅的面，我说一个我师傅的事儿。你这也是要作死？没事儿，因为你暂时可能还不敢开除我。知道吗？你这句话都说到我心窝。这场演完你就走吧。因为过2天有好事嘛，这不是？什么好事儿？哎呀。不好意思，这个我说一个我师傅的事儿。我师傅跟这个于老师就这么就拧过来了啊！行，我们俩在后台对词儿对了3小时忽然一下我不会了。那个没事，孩子有我呢。是，你会不了。师傅，今天我逗哏是吗？哎呀，我给忘了。是，刚才我没拧过来，但是说一个，快来！我师傅的事儿，我的真事儿啊！跟于老师这些年出去卖去，人家挣了点钱。等会儿，我对你的措辞表示遗憾啊！出去卖，什么叫这些年呢？我的天哪！我说了些什么啊？这些年出去卖艺说相声，买票，挣了点钱啊，买房了。我师傅买了一个别墅。是的。于大爷在我师傅那个别墅的地下室就长期的那么住着。他也带着烧锅炉啊。
两家呢都请了保姆了。是的，两家的保姆经常在一起聊天，在一起沟通，因为经常在一起买菜呀，什么遛狗啊。哎，人以群分嘛。于老师的保姆说了，大姐，你知道我每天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吗？是太太，是太太，什么意思呢？说明于老师的媳妇儿事儿特别多。一会儿要求人干这个，一会儿吩咐人干那个，你只能说是太太，是太太。我师傅的保姆也说了，你那算什么呀？你知道我每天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吗？说什么呀？不，先生。不，先生。就不要这么声情并茂了，好吗？真事儿，真事儿。平常这个段子我不敢说，这都是真事儿。你还不敢说呢？都快说臭了街了。刚才人家二位说的，反正三位，人三位唱的，反正说的哈。你们三位烧饼曹鹤阳于老师说的挺另类的，包括前面那场也有唱。对，我觉得他们唱的不好啊。今天我唱一回。岳云鹏，你不能这样啊！术业有专攻，得道有早晚。每一个演员都有自己的特长，是你不能就这么说人家不如你，怎么就你唱的好啊？我确实唱的好啊，那你还好得过我去？就是有的东西您不如我呀。术业有专攻，得道有早晚。对呀，您唱戏唱得好，河北梆子、评剧这都行，古曲也行啊。虽然这些我都不行，对不对？但是我歌唱得好啊！唱歌唱得好。对呀，我师傅唱歌很一般，我基本不会呀，很一般啊。我师傅唱那个什么 Super Star， 我给您学一下啊。什么秋裤四大？有一次我跟我师傅去夜总会，我们唱歌去。我疯了，我跟你去夜总会，我打一电话，那于大妈就来了。不合适哈。我们作为小辈，这些我们就不掺和了，对不对？你们也掺和不上，是，我们也勾搭不上。那个什么话这叫？有一次跟我于大爷还有您去夜总会，还有他呢。有然后去夜总会唱歌，Super Star， 我给您学一学啊。我师傅唱歌。你是电，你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我只爱你。这什么玩意儿？这些英文他不会，不会，汉语拼音也不行，所以说歌一般。还有一个您不如我，什么？太平歌词啊！这个曲种听着好新鲜，是不是？我没有作死的节奏啊，真的。你脸上写满了"作死"这俩字儿，没有那个节奏，没有、中英文都有啊，没有那个感觉啊。我师傅那是死到临头了。我师傅太平歌词是唱过啊，但是会的少。要，切克闹，真的，还煎饼果子呢啊！来一套，怎么太平歌词我就会的少了又少？真的会的少，不会唱。我师傅有好些个文本啊，文本，但是他没唱过，也不会。我偷来了，我学会，我唱了。你说的我都有点乱了，孩子啊！真的，我那些文本你都偷走了？您搜集的老先生的文本是你拿走的啊？我还冤枉你于大妈呢。我以为他给于谦拿走了呢。咱这个节目总有第三个人。那个，这不是封箱吗，孩子？是说说心里话。是，平常也不敢这么痛快。那个，我给拿走了啊，然后我就唱了。您不会？我还有我不会的啊。有，也对，人没有十全十美的啊，对不对？而且我问你，唱太平歌词有专门的乐器，您知道是什么吗？这还真没听说过。是吗？这跟我们的一样吗？您那叫什么？板儿。你那叫钢琴呐？大姐，你至于这么笑吗你？这都是我花钱雇来的。这是你于大妈化的妆。穿上衣服我也认识你。
哦，鱼的妈呀！你看这笑的多甜呐啊！因为我有糖尿病。来，你用什么伴奏？我的天哪！你怎么了？你已经参加审查了，你没看过这个节目吧？我突然间又不会说了。那是少爷，从头学吧。从头学。嗯，咱说太平歌词啊。哎，刚才咱们已经说到乐器了。对，我们唱是用板儿。板儿，我们不一样。哦，你们不用板儿，我们是2块板儿。哎呀，这个太完美了哈！2块板儿。哎，你上回挨打也是因为这样说话吧？你改得了吗？你还？我已经好多了。那就那个2块板儿。 2块竹板吗？带了吗？没带。我带了。哟，我回家看看丢了吧？我那个没有，还带着板呢。噔，哎呦，好神奇哟！哎，这是1块，这是1块，那1块还有1块。你这板像你大爷搁手机那劲头。